于一个男人来说，座驾是非常重要的，尤其是 NBA 球员，车也是身份的象征。对于拿着千万美元年薪的 NBA 球员来说，拥有一辆豪车是轻而易举的事，豪车也是身份的象征。盘点一下各位大牌球员都开些什么车。10. 詹姆斯哈登，雪佛兰科迈罗，指导价41万。哈登在今年签下了 NBA 史上最大的一份合同，总价值高达 2.26 亿美元。想来在夜店豪爽的登哥可能不是很喜欢车，所以他的车在 NBA 圈子里也只能说是相当平庸，外观看起来也是很普通。9. 斯蒂芬库里，奔驰 G 越野，指导价170万。库里给人的印象就是清秀稚嫩，但是他的车可能会让你感到意外，这辆奔驰越野车体型庞大，几乎快要盖过他的身躯。8. 德里克罗斯，玛莎拉蒂 GT， 指导价250万。罗斯虽然在今年只与骑士签下一份210万的底薪合同，但是罗斯之前的收入非常高，加上他与阿迪达斯的巨额代言合同，这样的豪车对于他来说也只是小菜一碟。7. 安东尼戴维斯，奔驰 S550， 指导价300万。浓眉之前与鹈鹕签下了一份5年 1.3 亿美元的顶薪合同，吸金能力也是非常强势，搭配这辆白色的奔驰看起来是不是很小清新呢？6. 凯文杜兰特，法拉利 California， 指导价400万。杜兰特虽然在今夏降薪900万续约勇士，但是对于他来说那些钱也不是大数目，毕竟他是 NBA 目前吸金能力仅次于詹姆斯的球员。这辆红色的法拉利看着非常亮丽，与一身休闲搭配的杜少非常搭配。5. 德怀安·韦德，迈凯伦 MP4-12C， 指导价410万。韦德可是出了名的潮男，所以座驾自然也不能落后，这辆迈凯伦跑车就非常帅气逼人，韦德可是驾着它走过红地毯的。4. 勒布朗·詹姆斯，法拉利 F430 Spider， 指导价440万。老詹这辆跑车可是出了名的帅，据说一向大方的老詹在当年一口气买了几辆法拉利，分别赠送了他的几位朋友，真是豪气，这样的土豪詹谁不想和他做朋友呢。3. 德怀特·霍华德，保时捷 Panamera， 指导价450万。霍华德天性淘气爱玩，所以豪车也是必不可少，据说霍华德特别爱私藏豪车，这辆保时捷只是其中之一，不过从外观看起来的确非常高档豪气。2. 科比·布莱恩特，法拉利 458， 指导价458万。论吸金，科比绝对是联盟数一数二的，身处明星云集的洛杉矶自然也得配上豪车，这辆红色法拉利就是身份的象征。1. 拉马尔·奥多姆，劳斯莱斯幻影，指导价800万。第一名绝对想不到是他，已经淡出联盟多年，但是豪气依旧不减，早年在湖人打球也是拿下赫赫战功，自然也挣了很多钱，后来还与卡戴珊家族联姻，所以花起钱来也是不眨眼的。这辆劳斯莱斯大约价值800万，是目前 NBA 圈子里最贵的车了。